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凤凰大视野。1949年，蒋介石在败退台湾之前，为了带走当时国内卓有成就的杰出知识分子，动用了多路神通，实施抢救大陆学人计划，但却屡屡碰壁。无奈中，他也只能数次亲自出马，但也时时会碰一鼻子灰。南开大学南开中学的创始人张伯苓，便是让蒋介石难堪的其中一个人。要了解张伯苓当年的社会地位，从1927年到1947年的这20年里发生的事情就能看出几分。有一个小插曲是，张伯苓回国前曾有人建议全市的教堂一起鸣钟来表示欢迎，张伯苓知道后连忙回信说，为因时局不清，教堂鸣钟事请勿进行。时局不清也许不仅是一个托词，当时国共战争正在离天津几百公里外的东北打得如火如荼。1949年11月，大战前夕的重庆人心惶惶。中共在北京建国已经2个月，溃不成军的国民党退守西南，意图反共复国。然而重兵把守的乌江天险，11月上旬就已被解放军攻破。重庆门户打开，一种世界末日般的气氛在城中蔓延。进入11月下旬，从南京撤退广州，又在一个月前迁来重庆的中华民国政府已准备再次向西退守。但是蒋介石已然在做最坏的打算。11月27日晚，他来到位于沙坪坝的重庆南开中学，这里是近代中国杰出的教育家南开大学创始人张伯苓的住所。他的到来让当时年仅11岁的张元贞忧心忡忡。他说，给你预备2架飞机，你们走吧，就让我祖父把我们这些人全都带到台湾去嘛。那么我祖父就一句话不说，就蒋介石坐在那，两个人都僵着那儿。我母亲还有婶婶就扒在两个房间的那个门那儿看，都很紧张。这时候我们才知道紧张。平津解放时，张伯苓的3个儿子都选择了留下，只有家中的老弱妇孺被带往重庆与他相聚。当时张伯苓的处境非常尴尬，对国民政府失望，又对共产党政权疑虑重重。尤其是在1948年5月，蒋介石在第一次总统选举中胜出，邀请张伯苓入阁出任考试院院长。犹疑再三，张伯苓还是迈出了日后追悔莫及的一步。我记得那时候非常清楚，那个天津市的市长杜建石就坐在我家的外面，我祖父坐里头就等，看我祖父是不是同意。我祖父当时看不清楚这个整个的社会会发展到什么样，他说我不淌这个浑水谁来淌这个浑水，说最后还是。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凤凰大视野。1949年，蒋介石在败退台湾之前，为了带走当时国内卓有成就的杰出知识分子，动用了多路神通，实施抢救大陆学人计划，但却屡屡碰壁。无奈中，他也只能数次亲自出马，但也时时会碰一鼻子灰。南开大学南开中学的创始人张伯苓，便是让蒋介石难堪的其中一个人。要了解张伯苓当年的社会地位，从1927年到1947年的这20年里发生的事情就能看出几分。有一个小插曲是，张伯苓回国前曾有人建议全市的教堂一起鸣钟来表示欢迎，张伯苓知道后连忙回信说，为因时局不清，教堂鸣钟事请勿进行。时局不清也许不仅是一个托词，当时国共战争正在离天津几百公里外的东北打得如火如荼。1949年11月，大战前夕的重庆人心惶惶。中共在北京建国已经2个月，溃不成军的国民党退守西南，意图反共复国。
然而重兵把守的乌江天险11月上旬就已被解放军攻破，重庆门户打开，一种世界末日般的气氛在城中蔓延。进入11月下旬，从南京撤退广州，又在一个月前迁来重庆的中华民国政府已准备再次向西退守，但是蒋介石已然在做最坏的打算。11月27日晚，他来到位于沙坪坝的重庆南开中学，这里是近代中国杰出的教育家、南开大学创始人张伯苓的住所。他的到来让当时年仅11岁的张元贞忧心忡忡。他说：“给你预备两架飞机，你们走吧，就让我祖父把我们这些人全都带到台湾去嘛。”那么我祖父就一句话不说。这年代成为中国学人的心灵家园，并为后世传唱。一个私立的南开的小学校，能够跻身于跟两所最著名的大学组成临时大学。这是一个机遇啊，历史的机遇，而这个机遇那跟蒋介石是有关的。在这种国事、校事、家事的背景下，张伯苓对蒋介石的认识更进步，他认为蒋介石是民族的伟人，在这样国难当头的危机下，只有团结在蒋介石的领导下，才能够有可能打败日本，建设中国。而张伯苓与共产党之间在1938年以前接触并不频密，对于当时力量还很弱小的共产党也不太能理解。不过张伯苓与共产党之间有一个天然的联络人，那就是周恩来。周恩来于1913年入读南开中学，并于1919年在张伯苓的推荐下成为南开大学的第一届学生，并被减免了全部学费。后来因为学生运动，周恩来在入学4个月后就被南开大学。各派民主人士、文化精英聚会议政的场所。周恩来与他南开中学时的学弟、当时的重庆市市长吴国桢，更是常会争论得不可开交。而张伯苓的思想也在这争论之中悄悄发生着变化。周恩来、邓超夫妇经常去京南村，按照他们当时的说法，几乎每周都去。他们把那儿作为一个统一战线、宣传共产党的政策的这么一个基地，说老是这样。所以张伯苓的思想也是受到了周恩来的影响的。1939年1月，他亲自邀请周恩来给南开的师生做抗日形势的报告。尽管周恩来努力把张伯苓与共产党拉得越来越近，但在张伯苓的心中依旧是蒋介石以及国民政府为正统。甚至在1941年皖南事变爆发后，面对参政院里激烈批评蒋介石的民主党派，主持会议的张伯苓仍是一派息事宁人的做法。甚至1948年国共内战已经爆发，国民党四处镇压反战运动时，张伯苓也依然态度暧昧。他总是说，我们要看事物，我们应该用望远镜看整个的宏观的全局，不要吹毛求疵一些个小的东西。邓颖超因为是中共的代表就起来，张校长，这不是南开，这是参政会。周恩来呢，也不表态，只是笑。所以1948年5月，蒋介石邀请他出任考试院院长时，
张伯苓并没有强烈反对，但仅仅一个月后就已追悔莫及。国民政府里贪污横行，朋党结私，张伯苓感慨说，真乃无官不贪，无吏不污，并以体弱需静养为借口离开南京，避居重庆。1948年11月底，由东北南下的解放军已将战线推至平津一带，国民政府开始紧急动员北平天津的大学研究院向南搬迁。但在最初的几次会议上，应者寥寥。1949年的元旦，解放军包围天津，地处天津市郊的南开大学已处于对阵双方的火力网中。此时从北平传来的消息说，北京大学校长胡适和清华大学校长梅贻琦都已在十多天前搭乘国民政府的专机离开了北平。是走还是留，人生的选择从未如此真切而又急迫地摆在了每一个南开人的面前。南开最终没有随国民政府整体迁往台湾，就像北大和清华最终也都留在了北平，但是胡适走了，梅贻琦走了，远在重庆的张伯苓去留还在定夺之中。往日西南联大的校歌仿佛还在耳边传唱，却转眼已要各奔东西。他别的话他不说，他就说您太爱我了，您太爱我了，他就说这样的话。最后是我祖母出来说蒋先生，张先生不能去跟你到台湾去，理由就是他三儿子在北方。其实这个东西不是很理由，但是蒋介石看见我奶奶怎么样，你不敢发作，那也不太也没什么文化的，就弄得很尴尬的场面。最后蒋介石走了。这已是蒋介石第二次登门，亲自劝说张伯苓去台湾，但都被以衰老多病、不利远道飞航为由拒绝了。其后几天，蒋经国还曾多次前往张家，但据张伯苓的长子后来说，此时的张伯苓其实已经收到了周恩来写来的密信，八个字：“非非不让老校长动。”这个事情是只有张伯苓的长子张希禄在跟我谈话的时候来谈的这个情况。人们普遍猜测这封信是由傅作义的女儿傅东菊经手，傅东菊不但是中共地下党员，更是重庆南开中学的校友。傅作义本人与张伯苓也是多年之交。重庆解放后，张伯苓被接来北京暂住，就是住在傅作义的家中。尽管如今这封密信已不知去向，但张伯苓晚年的生活却真实地被改写了。重庆解放，张伯苓就把教务主任刘兆基先生叫来，让他清点所有的南开的这个财务，造册登记，让他把南开中学移交给人民政府。这张伯苓这个做的很早的，做出这种决定和动议那是很早的。但是已年过七旬的张伯苓在新社会只生活了1年零2个月，因为在最后关头出任国民政府考试院院长，回到天津后的他处境尴尬，难以融入正在改天换地的新时代。就在他付诸一生心血的南开，也人人对他避而远之。1950年9月回到天津后，陪伴他度过生命中最后一段时光的是一种令人恐慌的寂静。所以仲总这没问题，说老校长是我请回来的，我给天津市写信让他们予以关照。南开中学的老教师感情是心向张伯苓的，可是南开中学的青年教师认为张伯苓是历史反革命，
战犯没有画上你张伯苓就算不错了。南开的女中的学生看张伯苓来了，过去是蜂拥而至，现在远远的直呼张伯苓的名字，张伯苓，张伯苓，就这么叫。到了南开中学的范孙楼，刚进去不久，就有人通知，我们要在这儿开会，请你这个离开。我祖父回来也没人来看，也南开是自己办的，到最后都不理你，你想你什么心情？现在我想起来，我祖父后来回来以后又得一次脑溢血就死掉了，他是第三次，在重庆已经。1951年2月23日，张伯苓在天津去世。第二天就赶来天津悼念的周恩来为张伯苓的一生做了定论，他说，张校长一生中是进步的，爱国的，他办教育是有成绩的，有功于人民的。此后近30年，张伯苓的名字在南开的校园里消失了，连他希望安葬在南开的遗愿也直到他死后38年才真正实现。80年代初，南开的老校友集资给张伯苓立了一个铜像，摆放在南开大学的校园里。1989年10月，在多方努力下，张伯苓及其夫人的骨灰被移来这里入土，他终于又可以日夜陪伴他热爱的南开校园了。1948年12月，北平北郊的居民已能真切地感到战争在步步临近。一对对的国军和拖儿带女的难民从北方仓皇南下。到12月14日，解放军已进至清河一带，距此不到10公里的清华校园，顿时被战争的乌云笼罩。我们当派了飞机。包括建伯来让胡适走，让胡适呢，那也是要带上陈寅恪的。那傅斯年非常渴望是陈寅恪到台湾去的。等胡适见到陈寅恪，已是当天的下午，但守城司令傅作义正在与解放军谈判周旋。北平城内形势微妙，胡陈两家直到第二天清晨才带着仓促收拾的简单行李直奔南苑机场。陈先生离开北平，我想有两点是比较肯定的。一个呢是没有考虑过留在南京或者上海。他们到达这个南京的时间是根据胡适日记，晚上6点半，只在南京待了一个晚上，第二天就到了上海，然后呢一直是等船，19号到达了广州，第二点呢可以确定是话，就是说，陈先生离开北平之后啊，就准备好了不再回来。临老三回直乱离。蔡薇泪尽血犹垂，众生颠倒成何说，残敏为迟转自疑，去远池台成永诀，销魂向末记当时，北归一梦缘之短，如此匆匆更可悲。这首七律是陈寅恪在奔向机场的路上挥笔写就的。尽管对国民政府晚期的统治满腹怨言，但在大厦将倾之际，陈寅恪的心中涌起的却是向一个时代告别的悲壮和凄婉，写得特别的沉痛，用了永诀两个字一语成谶。终其一生的话呢，到1969年过世，他真的是再也没有回过北平。当飞机从南苑机场起飞，低空掠过北平城市，双目失明的陈寅恪心中凄凄然，惶呼不已。3天后的南京，一场知识分子的大聚会也沉浸在让人潸然泪下的悲情中。这一天，12月17日是北大50周年校庆，也是胡适57岁的生日。在蒋介石官邸举行的宴会上，胡适哽咽地称自己乃一不名誉之逃兵，在场学人无不掩面而泣，没有人留意陈寅恪的匆匆离去，
在大家看来，离开了北平，陈寅恪也只能搭上国民政府这艘迷航的巨轮。这个其实是把陈先生在1949年这个特殊年头的选择的问题啊，去留问题啊，简单化了。陈先生最终选择留在广州，而不是去了香港，也没有去台湾，是后来经过无数次的可以说是挣扎之后做出的第二次选择。在中山大学南校区这栋不起眼的红砖房里，陈寅恪度过了人生最后的20年。60多年前，这里是岭南大学的校园，而陈寅恪在追随胡适离开北平时，其实已经收到了时任岭大校长陈旭金发出的邀请。门前的小路依稀还能看见当年刷旧的白漆，几近双目失明的陈寅恪就是靠着这微弱的白光辨认家的方向。他曾经预测中国的历史可能会像南北朝一样啊，出现什么国共两党以长江为界划江分治，所以陈先生选择离开了清华啊，来到了离长江我说是不能再南的广州。但是关于南北朝的预言很快就被打破。平津解放后，蒋介石下野，代总统李宗仁推动国共和谈却处处受阻。4月20日，和谈破裂，解放军抢渡长江，一举攻破国民党精心部署的沿江防线。到1949年8月，福建、江西、湖南已尽数为共产党占领，广州徘徊在战争的边缘。陈寅恪再次面临去与留的选择。从这张傅斯年在1949年5月为陈寅恪办理的入台申请信可以看出，当年的陈寅恪的确可能从广州再去台湾。是什么让陈寅恪放弃了国民政府，终其一生没有踏足台湾？在他日后写给友人吴宓的诗词中，人们寻到了一丝痕迹。绛都赤县满冰尘，灵表犹能寄此身，菜把酒刀见杜老，桃源今已隔秦人，五禅列辽空谈顿，望海蓬莱苦信真，千里抱书唯一语，白头愁对柳条心。他不相信这时候还有海上蓬莱，言下之意对台湾的前途还是非常的担心。既然南京守不住了，上海守不住，而广州也最终在1949年10月14号失守了，凭什么相信国民党可以守住台湾？另外像陈先生的同事蒋亮夫先生奉命呢将中研院数学所从大陆迁到台湾，他本人也待了半年之久，但最终还是找借口离开台湾，接受陈旭金校长的邀请来岭大执教。
将行李寄放在冯冰山图书馆的这个事情，在陈君宝日记里谈到了，有这样一封信：弟于万不得已时，或有赴港一臂之举，然绝不轻动也。尽管做了万全准备，但直到1949年10月14号广州解放，陈寅恪也没有前往香港。他所谓的万不得已时似乎并没有到来。十多年后，陈寅恪曾说，殖民地的生活是我平生所鄙视的，所以我也不去香港。其后的五年里，他先后拒绝了清华大学以及中国科学院发出的北上邀请。曾自嘲无端来做岭南人的陈寅恪，终其一生没有再离开广州，直到1969年10月去世，下葬在庐山的植物园里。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凤凰大视野，我们明天见。接下来为您播出华润凤凰焦点关注。